我是 SNH48 Team S2 的钱贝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NH48 的钱贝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NH48 Team S2 的钱贝婷。时间片刻变陈旧，全为我分秒亦停留，因我身边有你紧握我的手，而爱谁说永不会长寿，陪着你一生都不够。第十六位是Team S2 钱贝婷。陪着你走，一生一世也不分，天天编出两双足印。但是这个相思我一直在梦家，我会一直的去。如果走到这世界边端，我俩已三年了，谢谢大家一直对我的支持。不管未来的路有多遥远，只要有你们在，我就会继续努力的。在 SNH 待了三年了，应该想要给自己的青春留有这么一点点回忆，就是可以进入前十六名，感受一下。看来是 SNH 播的 TBS 钱贝婷。钱贝婷，哪怕现实里有再多的困难，她都不曾害怕，因为她要照亮你们脸上属于幸福的笑脸。她就是来自于 SNH 播 TBS 的小路灯钱贝婷。陪着我一生都白头，都能把心中星星闪得通透。陪着你走，一生一世也不分，天天编出两双足印。这一路上呢都是大家陪伴着我，然后就非常的幸福，有大家一直陪伴我。然后又到了今年的总选，今年的总选呢，我的目标是前十六选拔组，就是今年一样目标不变，然后希望大家可以跟我一起努力加油。